第一次接触到守护天使呼叫照明器的时候，心情是大为振奋的。这是我找了好久的东西啊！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在几年前，爸爸开车来看我，就在中途突然一阵晕眩，天旋地转了起来。爸爸只好勉强的将车停靠在路边，然后就整个人瘫软的倒在车子里了。虽然头晕不适，但意识还是很清楚的。爸爸说，当初很想写张纸条丢出窗外求救，但身体渐渐的无法动弹了。于是在闷热的车子里昏睡了过去。等到过了3个小时后才醒来，直到现在还心有余悸。当初实在是太危险了，所以看到守护天使的时候，我马上想到，要是当初有这个救命小天使的话，就算人不舒服，无法开口，也能适时引起注意，并得到援助。提醒大家要居安思危，平安是最好的礼物。只有平安、健康，才有幸福、快乐。